耶和华对我主说：“诗篇110篇1到2节、4节、6节。”耶和华对我主说：“你坐在我的右边，当我使你仇敌坐伸出能力的掌，你要在你仇敌中权，你的名多如清晨的甘露。耶和华起了誓，绝不后悔，说你是造麦基洗德的等次，永远为祭司。你要在列邦中兴发人士，手就遍满各处。他要在许多国中。